大熊猫往里面走啊，往前走，两个人的往前走啊。有意思。哎。哎。你看你看。这个点冲过去，像小孩般也抬不到前头看。冲过去应该能抬得低，应该行。你明天就出去吧。看冲过去真的能抬得低。原来毛小经常这么干。他直接冲去小孩班。我冲了放好了的一起下面，我说原来。上去吧。小孩班。游得很好，游得很好。早餐了。哎呀，滚开了！你在路上哈。走。对。路上呢？路上。不用录。小王。走。